折扇有怀秀雅物之誉，其起源有汉代说、东晋说等。在折扇上题诗作画的风气则兴盛于明清时期。明末画家陈洪寿一生绘制过不少折扇画作，其山水花鸟人物图册便是12针折扇奇景，现藏于美国大都会博物馆，已入编名画全集陈洪寿卷。从画中折痕来看，该套图册因为折扇拆解组合而成，册中包含人物2针、花鸟6针、山水木石4针，较清人著录少2针。人物之肖像绘以高士舒筋敞怀，斜倚湖石，一女子以蕉叶为席，弹奏软琴，另一女子完善半举，醉心琴音。斜杖探梅，座以拄杖老者手持梅枝，轻身细绣，空阔的背景宛若香雪成海。花鸟40枝景皆备，春日桃花娇艳明丽，雀鸟婉转啼鸣，夏日萱草雨后初放，轻而忘忧。秋景绘湖石幽黄，渐以丛菊、蛱蝶，绣竹以中锋双钩，秋菊用墨骨轻染，紫瓣黄蕊，轻颜喜人。3针冬景绘写巨霜傲雪之菊，梅、水仙，枝干横斜，素蕊新绽，暗香浮动，古雅清逸。山水之丘陵宛博，绘坡驼累累，洲泊暗主，得湖山明远之志，为画家53岁寓居吴山时所作。平筹侧杖，绘以老者头戴风帽，身着儒袍，扶杖临水而立，身后古木势若盘龙，虬曲眼翦，远山轻咬，芳草离离。九丘古木与枯木竹石笔法简易，得元人意趣。全册多为赠送友人之作，可见其实书画折扇在文人墨客交游中的作用。今人透过此册，尚可窥见陈洪寿与2、3知己手摇折扇，朝送清风，丹青永志之态。